充电枪还可以单手拿哦，你看我是一个女生啊，都能够这样子轻松的拿起来，是不是对女生非常的友好？它的这个盖门是直接自动打开了的吗？整个过程都非常的丝滑，不需要有多余的操作。最高功率呢超过了540千瓦，这个充电功率还是相当惊人的。峰值的充电功率能够达到548千瓦，它的充电功率是目前行业最高的充电功率。刚才我在仪表上面看的时候，充电的一个补能的公里数基本上是1秒1公里。那它从10%充到80%只需要11分钟多一点点。这个速度好快啊，买个咖啡的时间就充好了。这一套 V3 极充的速度跟加油没什么区别。极客在整个超充上面的布局已经是一个非常快的一个存在了。整个充电站里的8根枪呢是可以做一个智能分流的，也没有出现说是这每个桩功率不一样的情况。这样的充电桩在电车行业还是比较有变革意义的。极充 V3 桩确实是目前补能产品中的王炸产品，极充极用不存在等。全新的极客001全站800伏技术，从性能到补能是全方位的快。